你好，我係 Doris，我哋依家一齊嚟睇下2025年11月10日至2025年11月14日嘅香港資金流分析。以下資訊係由彭偉新提供。2025年11月14日，恒生指數收報26,572點，全周上升331點，升幅1.3%。全周高位見過27,189點，低位見過26,303點，波幅達到886點。競價時段嘅資金流向顯示，開市段全周淨流出8.4億港元，反映早盤仍然有獲利盤離場，但收市競價段表現非常強勁，5日全部錄得資金流入，金額高達172.9億港元，帶動全周合共淨流入164.6億港元。雖然比起前一周嘅214.1億少咗49.5億，跌幅23%，亦略低於過去5周平均嘅170.2億，但整體仍然維持資金淨流入，顯示大戶喺尾盤持續托市，市場承接力未見明顯減弱。恒指82隻成分股入面，有63隻上升，19隻下跌，升跌比達到3.3:1，超過40%。36隻累升3%以上，當中有20隻升逾5%，表現算係非常強勢。京東健康06618升15.5%排第一，華潤萬象生活01209升12.8%緊隨其後，跌幅最大嘅係信義光能00968，但都只係跌6.3%。資金流向就更加集中，81隻股份錄得淨流入，只有7隻錄得淨流出，資金流入總額200.35億，對比流出22.5億，比例接近9:1。騰訊00700單股就吸納咗34.1億，阿里巴巴09988就有13.4億，排前兩位。十大吸金股喺競價時段合共流入接近100億，20大流出股都只係22.5億，流向比達到4.36:1。此外，有34.1%成分股進入技術強勢區，42.7%喺高估值區，只有7.3%落入弱勢區，反映資金面同價格面都偏向利好。同時間，恒生國企指數收報9,398點，全周升130點或1.4%，波幅有643點。競價資金流向表現優於主板，全周淨流入140.1億港元，雖然比前一周少咗23.2億，但比起近5周平均嘅125.6億仍然多咗14.5億，增幅有11.6%，係三大指數入面唯一比平均值上升嘅板塊，反映內地資金持續青睞高息國企同傳統舊經濟股。至於恒生科技指數就逆市跌0.4%，收報5,813點，全周波幅只有230點，顯示交投意欲明顯降溫。競價時段全周淨流入106億，雖然比前一周少咗21.6億，但仍然高於近5周平均嘅96.7億，增幅有9.7%。數據反映雖然科技股價格表現落後大市，但尾盤仍然有資金喺低位吸納，短期或者仍然喺震盪消化階段，未見資金大幅撤離跡象。整體嚟講，過去一周港股維持住資金淨流入格局，恒指同國企指數價量齊升。科技指數雖然價格回落，但資金仍然繼續流入，顯示市場仍然屬於高位整固，而唔係轉勢。短期預計會延續喺26,300至27,200點區間內運行，操作空間仍然存在。